在中领馆前，法轮功学员们展示出标语和展板，向过往行人和车辆曝光中共黑手在香港的破坏行径。I just hope for the best for all the people of Hong Kong, because what's happening right now, they are literally in the mouth of the tiger. That's literally what's happening in Hong Kong. 根据明慧网的报道，4月2日，香港旺角、红磡及湾仔的四个法轮功真相店遭暴徒袭击，大量展板横幅被摧毁。4月3日，同一批暴徒持刀袭击了位于旺角和黄大仙的法轮功真相点，损毁展板，一名女学员被击倒地。骚扰和攻击法轮功学员的这些人啊，直接就是当着法轮功学员的面去这个告诉这个香港警方啊，说是他们是执行命令。所以说他们，所以这些人他们就已经是表明身份，他们是特工啊，是便衣。蓝叔认为，中共强推港版国安法之后，在香港把对法轮功的迫害逐渐的公开化，彻底撕掉了所谓中国自由民主的遮羞布。实际上它是一个谎言和暴力治国的这么一个体制，而法轮功团体呢，又是在整个中共夺取政权1949年以后的70年里面，对中共的这种迫害抵抗的最为激烈的啊，这么一个团体啊，他们持续不断的努力啊，让中共的整个丑恶的面目暴露在这个世人的面前。20多年来，全球各地法轮功学员坚持在景点向游客和当地民众讲述真相，以换取对中国国内还在持续迫害的关注。Now is the time for people to show their courage and be heroes, and to stand up.For the rights of all the Hong Kong people to continue the rights that they are given under the law in Hong Kong and to stand up for the Falun Gong practitioners who are being persecuted inside of China. 我觉得国际社会啊，一个最急需要做的事情就是彻底的认清啊中共的这种丑恶的本质，它不可能因为和西方社会的这种交往而发生改变。新唐记者周志明、林霄然、旧金山采访报道。